大家好，我是Paul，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你身为一个成年人，我假设你成年了，像我一样，有没有一些生活技能是你缺乏，而且是基本的生活技能？那你会不会觉得有点丢脸的？所以这里他开头说的 What are some basic adult life skills that you've seen lacking in other adults you know? 所以一些简单的成年生活技能是你会看到，你有看到缺乏在一些别的成年人身上，你所认识的别的成年人。 So you've seen these skills lacking in other adults that you know. 好，你所知道的别的成年人。好，然后他强调这不是一个性别的就特别想针对性别的问题。 This is not a gender specific question. 所以不是只问男生，因为他这里的版是 ask men over 30，超过三十岁的男人，他也把这个贴在超过三十岁的女人版 ，Ask women over 30。所以我看的是男性的版，就是。所以有没有呢？你自己觉得你有没有一些生活技能是缺乏的？来，那我们往下看一下哈。All right， 让我来。对，这个，所以这个人提了一个点，我觉得不错 ，Living within your means。Being responsible, being a decent parent. 所以，那强调一下他的年龄45到49岁。OK, cool. 那他说 living within your means 这个片语就还蛮重要的，台湾也常教这个东西，什么概念呢？这个 means 的意思就是方法、途径或之类的。假设你一个月赚30000块，这30000块就是你的人生所有的途径跟方法了。你说你想买个 iPhone， well， 从那30000块去想方法，对不对？你说你想要每天可以吃到海底捞，而且还要能够随便点，不用看菜单上的价钱， well， 那你要从这30000块里面找出这个方法来。所以30000块就是你的 means， 所以你需要活在这个 means 的里面，不能超过它。你不可以30000块就要过30000块的生活，你不可以过35000的生活，大概就这样的概念。所以 live within your means。大概这样就可以了 ，OK。所以这一点我觉得还蛮不错的 ，OK。Live within your means。然后我们再看一下，特别想看几个呀，这个可以啊。这个人讲比较长 ，That's cool。So if you're able to do this, it's great。你有办法的话，好。Nobody ever talks about the gift you buy yourself by having an oh shit bucket of money in your savings account, so that when life decides to screw with you。So you blow a tire and need new ones. The only pain you feel is the inconvenience of having to sit in the tire shop for an hour or so. 写得很好，可是真的还不是很好翻成英文，你知道吗？不是很好翻成英文。来，我或许应该先讲一下这个人的回应的东西是上面这个人，我们刚没看到。我们刚刚说了 live within your means， 对不对？前一个人说的是哦 ，live within your means 不够。你要是活过三万块的，就赚三万块过三万块的生活的话，那仍然表示你是月光啊，对吧？所以他说的是 live beneath your means 才是更好的呀， yeah， 好像很不错。我个人就非常推崇这个概念。你赚三万块，你可以过20000块的生活就好，10000块你可以存起来。所以他说 this is a great way to phrase it。It points out 这 beneath 就是底下哈，所以你活的应该是在你的 means 的底下，而不是在它的里面。OK， 所以 if you want to plan for your future and you make 50k, act and live as if you make 40k。 所以你想要计划未来的话，而你如果赚50000块钱的话，你要活得仿佛你赚了40000而已。好，所以 you make 50k, act and live as if 就仿佛 you make 40k。 So you save and invest in your retirement， 你才可以存钱，然后投资你的退休生活。所以这个人的回应， 我其实要看的是这个家伙的。所以要是你有办法这么做，那就太棒了。所以没有人会探讨到你替你自己买的礼物借由 having an old shit bucket of money in your savings account。 所以这边实在是很难翻译，我大概把它翻译一下，就是我们都没有人探讨一件事情，就是当你替自己买替自己买一些礼物的时候，像例如说我生日我想买个 iPhone 之类的 ，OK， 那可是却没有人想到说，你还是要去想一想，你买了 iPhone 之后会不会发现到 ，Oh shit， 我好像不该买这个 iPhone， 因为我的那个存钱的 savings account 里面没钱了，对不对？
So by having an ocean bucket of money in your savings account. OK, 所以你应该要有这个钱存在那边。OK, 你需要有一个 oh shit, 就人生中有时候会有 oh shit 的一些 moment, 那在那个时候你需要能够应对它。什么叫做 oh shit 的 moment 呢？ OK, 所以就是 so that 以至于当 life, 人生决定要来搞你的时候， when life decides to screw with you, 就搞你， OK, 人生故意弄你的时候，假设说 say, 就是我们来假设，好，比喻说 say you blow a tire and need new ones,你一个爆胎，然后你需要换轮胎。我们通常理解的是轮胎最好四颗一起换。所以 the only pain you feel, 所以你要是有这么一个 oh shit 怎么办的这种 moment 的时候，你如果有钱存起来，你所经历的痛苦就只是坐在那里等人家换胎。 OK, the only pain you feel is the inconvenience, 你唯一感受到的痛苦就是那个不便。什么不便啊？就是坐在那个轮胎店里面坐一个小时左右等人家换胎，这就是你唯一所感受到的痛苦了。那你说不然还有什么痛苦？有啊，还有可能的痛苦就是 oh shit, 然后发现你的 savings account 里面连换轮胎的钱都没有啊。所以他这边说的就是 yes, 这个 idea 非常的正确。然后再来， I've been where you're making money hand to mouth and there are no expenses to cut, but I also see people making above the median income for their areaBut they are so addicted to spending that they are always hitting payday by the skin of their teeth. 这个人的英文就非常的道地，你在一般媒体上看不太到这种英文，但是这就是一个母语人士在陈述事情的时候，他会丢出来一些你看不懂的东西，而且用的例子也非常的是我们用中文去思考根本想不到的。所以你看，所以 I've been where you're making, 所以他曾经有过这样的经验。I've been there.所以这样的经验就是 You're making money hand to mouth. 什么叫做 make money hand to mouth? 好，我这里有把这个片语打在这边一下下。你赚来的钱就直接放进嘴巴，赚来放进嘴巴，然后就没有了。这就是 hand to mouth. OK? 所以你赚来多少就花了多少。You're making money hand to mouth. And there are no expenses to cut. 然后他还没有任何的能够去省掉的一些开销，他全部都已经吃到最紧了。There are no expenses to cut. 你说我那个，这个月能不能少花个200块钱外食之类的？那或者说你一天里面一餐不要外食，你自己做，那这样就是有钱可以省，对不对？所以你有办法来去想出一些省钱的方法。那他的意思是 There are no expenses to cut. 那可是他也看过 ，But I also see people making above the median income for their area. 还看过有人赚的就是超过那个中间薪水值，那个应该怎么翻呢、啊？就应该讲成我们那个人均哈，就像我们的人均可能是一年啊、一个月4万5万之类的，那叫人均收入这样子。所以 medium income 就是所谓的人均收入这样子。所以他也看过人赚的是这个人均收入以上 above the median income for their area, but they are so addicted to spending. 但他们是如此的沉迷于花钱上，所以 so that 的句型 so that they are always hitting payday by the skin of their teeth.所以这又是另外一个不好懂的片语 ，skin of their teeth. What the hell? Teeth 不牙齿吗？牙齿有皮肤哦啊！但这个片语真的是这样，而且这是一个来自圣经的片语。OK, 它的意思就是好 ，by the skin of one's teeth, just barely, very narrowly. OK, 所以他们总是反正就是基本上月光的概念了。所以这个 payday 就是出发薪日。所以他们发薪日的时候，就是几乎钱都花到没有了。They are hitting the payday by the skin of their teeth. There's no fancy phone or shoes that are worth this sort of stress. 世界上没有任何很 fancy 的电话或者鞋子是值得你过这样子高压的生活的。听懂我意思哦？你绝对不值得把你每个月的薪水拿去换一双鞋子或者买一只新的手机，然后你就想着干我下一餐的泡面要买一款，哪一款比较便宜。There's no fancy phone or shoes that are worth this kind of stress. 值得你去过这样子的压力。OK? 所以这主要在讲的就是成年人该有的技能是你要管好你的财务。OK? So you have to manage your finance. 好 ,OK, 来我们再看下去。还有几个片语我一定要看的就是呀来吧这里。There we go. OK, 所以这个家伙说的，他
条列式的讲了一些，可以。第一个讲的 delayal of gratification and impulse control， 第一点是什么？所以成年人该有的技能，这个我记得是不是 Anita 还是谁曾经跟我在留言中分享过，有一个概念叫做 delayed gratification。这我们这里讲 delayed 是被动的，但 delay 这个名词，这个动词它的名词就是 delayal， 就像说 betray 是背叛，它的名词也是 betrayal。所以很多 Y 结尾的字，它的名词是加一个 AL 在后面。OK， 所以 delayal 啊，什么叫 delayed gratification 呢？就是哇，这中文怎么翻？我相信有一个中文词，可是我因为在准备这一集的时候，我先前没有刻意去找。gratification 就是满足、满意之类的，满享受什么的。我们讲就延迟享受啦，所以你跟一个小孩说，你把功课写完，我再给你吃你想吃的布丁。那如果今天是一个心智不够成熟的小孩，他就会不要，我就是要现在吃。那可是如果心智成熟一点的小孩说好哦，他就愿意忍，然后他就愿意乖乖把功课写完。那写完之后，他那个布丁吃起来就格外的美味。我们就称这个叫做 delayed gratification。OK。但 Anita 好像说这个已经证明不是事实，我还没有看到相关报道，不过我也蛮愿意相信你的。如果你有相关报道，如果可以留在那个留言里面，或许我们可以另外做一集。好，所以他认为成年人该有的技能就是 delayal of gratification， 你所有的享受都可以先忍一下痛苦，然后晚一点再来得到它。所以这是成年人该有的基本技能。还有 impulse control， 所以控制你的冲动，所以不要冲动乱买东西。 impulse control 第一点。第二 ，the concept of a budget， cool， 所以跟刚刚讲的那个很像，就是你的 ，you have to live beneath your means， 对不对 ？OK， 所以对于预算的一个概念。第三个 ，preparing meals at home beyond opening a package and using a microwave， 所以能够在家准备一餐，而且是超越了后面这件事，也就是说，如果你只会这个，没有超越它，那你就不算 ，OK， 不算。所以 preparing meals at home beyond 超越打开一个袋，然后用微波炉。所以要是你只会打开那个食品然后放进微波炉的话，对不起，这不算。好，那 OK。 Being alone with their thoughts， 你能够独处，跟你的思想想法来独处，所以你能够坐着，然后就是 you know be with you， 叫 solitude。 OK， 所以好，这个大家懂了。好，就 be alone with your thoughts。 Patience and attention spans， 所以需要有耐心，以及需要你的专注力的长度要能够至少有一点点，你不能够像一个小孩一样 attention 一下就不见了，好，上课上个五分钟神游到哪里去。 So you have to have a longer attention span. They believe this is something that can mature over time, I guess, or at least you can train for it. 最后一个 Illiterate 我第一次看才看错，你知道吗？我以为他讲的是这个。 OK, illiterate， 我发音是不是有念错啊？Illiterate 应该是这样念。那这个是 illiterate， 那这个 illiterate 是两个 l 在里面，那它这里是一个 l 在里面，所以而且这个字比较新，因为我在找的时候好像发现有一些字典并没有这个字收纳在里面。那这个 illiterate 是早就有的，它的意思叫做押头韵。什么叫押头韵呢？我下面举了一大堆例子。 H 开头的 humble house，一个小小间的房子 ，humble house，H 跟 H， 我们说一件东西很完美，完美的像一幅画一样，完美的像一张照片一样 ，picture perfect，P 开头 ，P 开头，跟钱相关的事情，或者说钱是重要的 ，money matters，M 开头 ，M 开头，路很颠簸 ，rocky road，R 开头 ，R 开头。我有个很快的问题想问一下 ，Hey，excuse me，a quick question，Q 开头 ，Q 开头。所以这就叫押头韵，所以这个叫做 alliterate。 OK， 那这边这个是什么东西呢？读一下后面， those that do read do not read substantive things， 所以讲的是那些会能够识字的人，不是不识字哦，你识字可是你却并没有读一些有意义的东西。所以我这里也找了一下，好像它被翻译成文字脱离。你看文字脱离是看不懂的，说真的。那而且你看下面就讲 ，A person who is able to read but rarely chooses to do so， 你能够阅读，可是很少选择阅读。在今时今日，我相信非常多的人都有这个症状。
你有时候宁愿看一个影片来介绍一件事情，也不愿意看文字来介绍一件事情，就是这样的状态。OK， 所以这个字叫做 illiterate。那刚刚那个是 illiterate。好，所以到这里大概没问题哦。这个分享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因为对我来说这个也是一个新的字，所以下面的人就一大堆。你说真的哦，也并不是外国人都懂刚刚看到的 illiterate 这个字，所以这边有一些人讲了一下回应煮饭的部分，煮饭还讲了蛮多的也说实在，然后下面也有人讲到了他刚讲的这个 illiterate 这个字，然后他说哦 cool I learned something today， 所以你看这边，好，他以为他打错了，有人以为他打错了，因为 illiterate 这个字真的有，就是文盲的意思。然后下面有人贴了一个 link 给他看，他就写了 TIL，TIL 是什么呢？这是 Reddit 上常见的一个缩写 ，Today I learned， 今天我学到，学到什么？学到你刚教我这一个字 ，illiterate 就是文字脱离。OK， 下面又有一个人又说了，哦，今天我学到了，所以 dictionary 好，有介绍这个字 ，dictionary.com。所以哈，我以为他是说这个刚刚说的 alliteration， 就刚我们所说的那个牙头字，所以不是，所以里面有两个 L， 那刚刚的那一个文字脱离只有一个 L。好，所以这边讲了一下，你看连外国人都不见得知道这个字，所以这个字还蛮酷的，我认为应该蛮新的啦，我想。哈 ，OK， 所以这是一个很开心的介绍，希望你有学到点什么，像我一样，好，我也学到了这个东西，那反正就是分享嘛，教学相长，我是 Paul。我们下次见。